关系的哈，我们去年的话就没有办法像这样的举办哦，我们是分区办理。那今年度的话，因为开学在即，那教育部也针对开学后的一些防疫相关的一些因应的作为，那昨天也有做了一个公告哦，我们等一下会在今天的校长会议跟大家做一个宣导。我想教育部对于学童安全的部分哦是格外的重视哦，所以安全的议题也是这一次我们要特别要转知各级学校了哦。那第一线的校长，我想这个就好像是一座最智慧型的全方位的雷达，经他的这样细心的这个盘点之后，我们就知道问题在哪里。希望送给孩子一个最棒的礼物，就是给他欢喜，给他信心。那这些欢喜跟信心从哪边来？就是从我们的学校。在这里还是感谢啊，感谢所有哦，我们教育界的先进前辈。这段时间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哈，守护我们云林的孩子，然后创造很多的不可能，让我们的云林的孩子成就非凡，让我们的孩子表现更不一样啊！再一次感谢大家。